这儿有油葫芦，这油葫芦就比蛐蛐要大好多。这是蛐蛐油葫芦，油葫芦3影的。看，全是人。这是卖小葫芦的。这估计是因为今天礼拜一，你看好多地儿都没出摊儿啊。来十里河逛的，基本上就是这一排，完了那边还有一排，也是卖这些鸣虫的。这是什么东西？啊？哎，大姐。哦，鸟笼子上面那盖板儿。哦，谢谢您，谢谢您。哎，这是螳螂，嚯！这螳螂是叫什么大刀螳螂那个？哦，这卖多少钱一只？10块一只。就吃小虫吧。哦。好多都卖蝈蝈。现在夏天是不是买蝈蝈人少啊？没冬天人多哈。这个是竹林，这是金钟。这叫金钟。这叫金钟。这没养过。是吧？这我也没养过。这是竹林。我养过那小个儿的，特小那种。小黄梨。对，小黄梨。这个是蝈蝈吃的哈。对。胡萝卜。白薯。白薯。各种东西都有。谢谢您，大姐。没事，我就瞎拍着玩儿。这是那小竹林是吧？这是那个小竹林。这是什么呀？这叫什么呀？这叫小黄梨。黄梨这个叫的声挺好听的，这叫的声贼温柔，全是小虫。这叫什么呀？大嘴儿。什么嘴儿？大嘴儿。扎嘴儿。你叫扎嘴儿啊？我看看你有几罐蝈蝈。那您忙吧。这儿一帮大哥在这儿挑蛐蛐呢。这就跟那什么似的，这也好。只要一上去，这是一条什么虫啊？我告诉你啊，这是一条。这就是北京人的乐趣。这是正经啊，咱给抽了，知道这意思吗？老哥，这是我都不知道走。老哥，大哥，这是斗蛐蛐那种吗？是。现在还有地儿斗蛐蛐的吗？有啊。上面买到家里头。家里头自己逗着玩了啊。哇，其实我小时候特别爱斗蛐蛐，现在找不着地儿了。来了，这全是挑蛐蛐的。夏天真的是卖蛐蛐的好多呀。这就个儿小点儿。您这蛐蛐多少钱一只？50。这是哪儿的蛐蛐啊？哪儿的？绕陵是哪儿啊？绕陵你不知道啊？我不知道，我就是拍个视频，我不玩蛐蛐。是山东还是哪儿啊？山东啊，这就是给小孩玩的那种。我拍个视频看，基本上都是蝈蝈、油葫芦，然后蛐蛐，然后各个什么竹林、电报林刚才那叫电报林。哇，你听听这儿，这是十里河最热闹一家。好家伙，我说您这是十里河最热闹一家。没事。咱屋里不处理。屋里是葫芦。蝈蝈都有。我看看。嘿，好。嚯，这是老哥是专门弄葫芦。哇，这大蝈蝈。我这蝈蝈专卖。这是点了那种药。这是点药的。那是本件，那时候是本件。这边啊？这时候是本件。
这叫本件儿。这是玉眼。哦，哎，这叫什么？玉眼。玉眼儿。黄金玉眼。哦。您做这个多长时间了，老哥？我做这个，我得管您叫大爷了吧？我做这年头多了，几十年了，是吧？我得管您叫大几十年了。老玉亭桥。哦，玉亭桥。对。哇，这真行，这个。您这蝈蝈多少钱一只啊？多钱就有本件，那是本件都大本件。就像这种本件的呢，您说这个？都300-500块钱。300-500块钱。哇，这行。我这要不我这两条胡同，我说就您家，十里河最那什么一家，最那个闹腾一家，好家伙，是啊，这老哥家蝈蝈挺好的，反正我是不懂，但是听着好不好听是能听出来的。啊，您还是评委呢？对。哦，哇，真厉害！还有这种葫芦。这葫芦是真的看不懂，就知道这葫芦什么三合流，对，就看那电视剧看的了。哦，哪个是三合流？那个边那个。这个啊？对。这是三合流的这个。对。哇，这三合流这得多少钱一把啊？这个？这比那都贵。这不得奔着好几万去了？那个老的贵。哦。得嘞，您忙着，我再溜达溜达，谢谢您。这是砸底，这我知道，什么叫砸底啊？就是底下这就是底下这土块，给它砸硬实了，砸结实了，就是砸底。这大油葫芦，瞅瞅，这大爷也是在用须头。大爷，您这是为玉米粒儿曲这是吗？对。哦。您忙着。瞅瞅。好家伙，这听着就闹腾，脆。这全是油葫芦。开抖音呢。我之前有一阵儿吧，就是特别喜欢养油葫芦，但是有一次，那油葫芦叫声吧，我感觉真的跟住他妈坟圈里边似的，跟住坟场里似的。从那次以后，油葫芦我再也没养过，就是看过我爸养那个蝈蝈。反正十里河最应该来的就是那2条路，然后这边呢就是一些花花草草的。